腾讯不破产的金立手机全然复出，型号分别为2019-0620G、2019-0619G 的金立手机通过入网许可。它应该就是金立手机微信公众号公布的那两款新机 M11 和 M11S。三十方面，其中一款采用6.21英寸显示屏，机身三维尺寸为157.6×76.4×9.4毫米，电池容量为5000毫安；另一款采用6.3英寸显示屏，机身三维尺寸为160.6×75.8×8.4毫米，电池容量为4000毫安。此外，金立 M11、M11S 前置1300万像素，后置1600万+500万双摄像头，提供背部指纹方案，二者整体造型基本一致。遗憾的是，尚不确定金立 M11、M11S 的处理器型号。从其他配置来看，金立 M11、M11S 有可能会搭载高通或者联发科的终端芯片。另外，关于两款新机的售价及上市时间，官方暂未提及。至于是否会有新品发布会，亦不得而知。你们对于金立突然发布的新机感兴趣吗？好了，本期的每日直播报就到这里，更多有趣高能资讯就在智能界，欢迎大家去我们的官网的受众测频道免费收新机不品，请大家多多关注我们。